I'm a hurry. I don't have time to stop. Hey! I'm crossing! Please go ahead, safety first. 双条前后灯，刹车要检查，还有记得要多喝水。哦。啊，跳舞啦！阿比，你遮尔细汉，搁穿乌色的衫，搁有袂抢是我的命。会赢高中学生以台语、国语以及英语3种语言演出行动剧，传达正确交通安全的观念，并甲市长黄伟摕互动问答，内容趣味十足。你敢知影大车倒我的有啥？市长，我会请问你。对，有内轮差。黄伟摕表示，台南民风淳朴，但交通安全必须要自细汉养成习惯，希望互交通安全的观念内化，互台南的交通安全做到全国上好。今年交通安全月，我们特别跟学校合作，让我们同学以英语、国语跟台语三个种语言来表达对于交通安全的行动剧。那其实台南民众都很淳朴，但是我们交通安全还是应该用从小来养成这个习惯因为有时候大人他习惯养成了，他还是有时候没有办法遵守交通安全规则。那所以说，我们从小朋友，一方面大人也要去宣传，一方面从孩子，不管从国小到国中，甚至高中，都要让他们把这个交通安全规则熟记在心里面，内化成为他们行为的一部分。那千万不要长大了以后才去违反交通安全规则。因此，我们特别的谢谢我们教育局还有所有各学校的校长老师，大家一起来跟同学来做好交通安全。将来台南就能够让我们的交通安全的法遵遵循交通安全能够做到全国最好。教育局表示，每年9月为交通安全月，配合中央政策，以车辆慢看停、行人安全行为口号，希望各校会当落实课程，活动宣导，整合资源，规划户外交通安全教育体验课程，透过亲师共同合力，培养囡仔交通安全素养。台南新闻张秀伟采访报道。